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身体日常会一直发出一种声音，特别是在我们上楼梯或者是走起步的时候，对，就是我们平时口中所谓的 kiki 咔咔的声音。其实这个声音跟我们日常生活中喝茶还有喝咖啡的习惯是息息相关的。因为茶和咖啡里面有一种成分，它叫单宁酸，它本身是会和我们吃进去身体里面的食物的铁质，就是所谓的调色铁质还有钙质结合，形成身体没有办法吸收的一个物质。所以研究发现其实我们吃饭之后或者吃任何东西之后，马上喝茶或者喝有咖啡因的饮料，这顿饭其实基本上吃下去的铁质钙质吸收到的概率是直接下降27%。所以你吃再多基本上我们的身体关节都没有办法吸收到。但是你也不用担心，其实解决方法也是很简单的，就是我们在吃饭过后，只需要等一个45分钟到1个小时时间左右再喝茶或者喝咖啡，其实就可以很有效的去解决到这个问题。如果你身边也有经常吃饭之后喝茶或者喝咖啡的朋友，记得一定要发给他看。